有20年歷史的 Kennedy Benz 車身維修中心，是加拿大 Benz 總公司指定的 Benz 車身維修中心。我們亦都是各大保險公司的特約車身維修中心，所有用的維修儀器和零件都是德國 Benz 總廠指定和供應，再加上原廠技師的精湛技術，一定可以令到你的 Benz 破鏡重圓。大多故事是由 Willowdale Subaru 特約贊助播出。挚爱中心于3月25日晚在紫金盛宴举行挚爱筹款晚宴暨董事会就职典礼。本次活动到场嘉宾包括三级政府议员、多伦多华人社区知名人士。本次活动的主要目的是为协助智障人士建立生活技能的服务筹募经费。大家好，我是 Tammy， 我的中文名字是黄美惠。非常谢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今天智爱中心办了一个非常成功的晚宴。今天我们卖了有35桌，大概可以筹到我们的目标20000块。非常谢谢社区大家的支持。今天晚上我们还有很多的嘉宾，有 Counselor Alice Chiu， 还有 Logan， 还有 Gordon London， 另外还有一些很多社区的人士都来支持我们，非常谢谢大家。I'm hoping that they're going to raise a lot of money tonight, because they really need the help that everyone can contribute. So I wish.Especially Annie Leung, all the success. Thank you. 此次活动，挚爱中心同时选出第一届董事会成员，并在大会上公布了名单。成员包括会长莫黄美惠，副会长及秘书为林曾燕玲，财政吴永浩，董事陈英婷、梁伟能、魏金奇，家长会代表萧黄吉长，行政总监为梁杰仪。Hello， 你好，我是智爱中心的行政总监梁杰仪。我们很高兴今日3月25日星期五起紫荆盛宴，我们举行一个第一次的慈善筹款晚宴，同埋我们董事会第一届的董事会就职典礼。我们今次我们的活动是最主要就是透过我们的晚宴，我们希望更多社区人士知道我们的服务的意义。同时间起个会内咧，我哋会有一班同学咧系第一次咧粉墨登场，做一个短剧，内容咧系希望咧就更多社区人士咧唔好用奇异嘅眼光咧就对待佢哋，系用一个平常嘅角度咧而去看待佢哋，令到佢哋咧可以能够咧顺利投入社会。今次晚会咧，我哋入边有好多慈善拍卖啦，我哋亦都有一个 live option 啦，就系社区人士佢哋系热烈咧去捐一啲物品咧去帮我哋咧個中心咧去發展嘅，我希望更多大眾咧可以能夠咧繼續支持我哋，令到我哋嘅服務咧服務咧更多嘅人。董事就職典禮結束後，便是挚愛中心的一群可愛的孩子們精心準備的童話舞台劇。孩子們雖然在生理上有一些疾病，但他們的心都是善良美麗的。当他们在台上为在场观众努力地进行表演时，所有观众都为他们的精神所感动。在很久很久以前，在智爱城的一座山上面住了一位智爱女神，她和她的助手每日都悉心制造智爱城里面的每一个木头人，而每一个木头人都各有不同，无论外形啦、才能啦，都各有其特别之处嘅。而智爱女神都俾佢哋唔同嘅名，然后就将佢哋放喺智爱城里边一同生活落嚟。
爱中心由一群热心社区公益的人士于去年五月成立，宗旨是为智障人士提高生活质量和个人安康，以及增强他们的社群功能运作。智爱中心通过训练和指导，令学员有效地掌握生活技能，灵活地应用在日常生活中，协助他们实现个人的天赋才能，全面发展独立生活的能力和自信，从而为社会贡献一份力量。Good eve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My name is Frances DiCarlo, and I'm the Executive Director of Participation House Markham. We are an agency that provides services to people with physical and developmental disabilities. Tonight, we honor Cherish Integrated Services. I am a member of the Board Advisory Committee, and I am so proud to have this collaboration. One of the board members, Tammy Mock, and the Executive Director, Annie Lung, have been a tremendous, tremendous help to our agency, and we hope that we can return the favor and be a help to their agency. Thank you, and have a great evening.人生是一个很长的旅程，但是无论路途有多遥远，Willowdale Subaru 都会陪着你。